省红叶教会伫遐来参加一个组织敬拜。啊，伫清早时阵，这个爱我一只带咱来做一个短短的这个参根，啊，做伙来默想上帝所赏赐咱宝贵活命话。咱这个时阵虽然圣经无印，总是呢，这人我要读人伊的圣经，啊，咱来听啦，吼，来听。这两位圣经呢，就是头一位彼得前书5章7节，哦，真短，吼。遮咧讲另用凡所化为交付伊，因为伊原心伫你。我讲读一摆吼，另用凡所化为交付伊，因为伊原心伫你。这是汉语圣经。啊，若是和合本的圣经是安尼记载讲，恁爱将一切的话语写互上帝，因为伊顾念你。啊，搁一位的圣经，我相信咱在座有真侪人拢会晓暗念啦吼。就是这个诗篇13篇，吼，诗篇13篇，咱若是会晓暗念的，咱做伙来读一下啦吼。来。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伊互我倒伫清水的草埔，从我伫安静的水边。伊互我的灵魂静音，为着伊的名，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路，也毋惊灾害，因为你甲我。伫我必定的面前，你用油覆盖天下，你用油我的头壳，我的血抹出来，稳定甲主理，的确缀我到一世人。我行去了了。感谢主，咱这条教会吼，实在是，有咧读圣经啊，从特别。从上帝话，拢会通记入伫咱的心内。我有看到一篇的这个文章，内底呢有咧讲起这个北欧有一间真正古老的一个教堂。这个教堂呢，内底呢有采先这个耶稣互人钉的是价顶的蜡像。这个大细呢，甲一般人。拢真亲像，差不多啦。因为这个有求必应吼，所以专田来这间教堂遮来敬拜、来祈祷人呢，会使讲特别多安尼。这个礼拜堂内底有一位过门的人，伊看见这个是价顶的耶稣吼，逐工就是安尼，遐尼无闲，着爱应付遐尼多人的这个祈求啦。心内感觉哇，真不忍心啦！心内想讲，我若会通替耶稣来分担伊的辛苦，毋知要偌好咧。所以即摆伊就伫祈祷的时阵呢，伊就将即个心愿伫遐来祈祷呢。伫即个祈祷了后呢，结果有一个声吼，就安尼对伊讲哦，讲好啊，安尼。我落来替你讲，你吼，着我爬起这个十字架顶吼，伫这个十字架顶，但是呢有一个条件，无论你看到啥物，你听到啥物，拢袂使讲话，袂使开嘴讲话啦。这个人吼，听听讲，这嘛是真简单的代志嘛，所以呢，伊就安那，伊就随时吼，安尼答应安尼。为着安尼，耶稣就对十字架顶落来咯，替即个人过门。迄个过门的呢，伊就替即个十字架顶，亲像耶稣互人钉十字架迄一样呢，掀开伊的即个双手安尼。总是遐来祈祷敬拜的即个群众吼，嘛有去真足看的，即位伫遮呢，
咱会通看见讲，这位先生吼，伊就不是记了这个代志，伊约定在先，无论伊看到啥物、听到啥物，伊即刻咱啊爱静静会使讲话。可见伊就安尼照办，吼，哇，真侪人，就来一个教堂来祈祷咧，吼，真深色个吼，就是来祈祷中间吼，安尼有真侪祈求，我也真合理啦。嘛有袂少吼，因为所求的吼，实在是有无真合理的代志。但是无论怎样呢，伊的确啊，袂使出声，袂使讲话。有一天吼。有一个安尼好业生意人，嘛来这间教堂来祈祷呢。祈祷了后吼，为了紧紧，就出去啦。哇，这钱包煞袂记你摕安尼，迄个过门的，迄个就是过顶的这个迄个人吼，看来讲，本来就是讲，想要甲讲，你这钱包哪袂记你摕安尼？想着讲，有约定在先哦。的确袂使讲话啦，所以论者伊就拢无讲半句话安尼。所以呢，阁有一个宋阳人伊话，伊来到一间礼拜堂遐来祈祷，伊就是要为着会通帮助伊，会通度过迄个生活的即个难关啦，当伊要离开的时阵发现就讲伊即个边仔遮哪有一个钱袋钱包安尼，一个听起来看，哇，迄拢1,000个啦，遐大摊呢，即个人实在是安尼非常的即个欢喜安尼，伊就讲耶稣啊，你实在是有够啥果然呢有求必应所以即个宋阳人就安尼伫遐请感谢办感谢都感谢袂得了，但是呢，后来伊嘛从安尼来离开啊迄个是过顶迄个人伊就伊原想要甲讲某人啊，迄个钱包是你的但是呢，伊想着讲伊有约定在先所以有缘呢，忍着嘛无开手。经过无偌久阁有一个安尼要去远洋遐。讨喜啦，伊嘛来这间教堂来祈祷，伊祈祷讲5毛一逝安尼去远洋讨喜的时阵求耶稣就保守伊，互伊安尼拢无代志安尼会通平安啦。当这个青年人祈祷煞了后时阵要离开的时哇，迄个好业人就安尼赤步白步就走入来，看着讲当下我钱包哪无看见安尼，看到这个青年人伊就是讲这青年人甲提起安尼，就安尼伫遐甲伊讲几步句啦，这青年人实在是安尼真无名其妙呢。讲我睇到我当时甲你摕你的钱包我讲的确是你甲摕，我都看无两个煞种安那煞起冤家起来呢。伫这个时阵这个是加顶迄个假耶稣伊实在是挡袂牢啦，就伫遐开嘴也讲话啦。代志已经清楚代志已经明白这个好业人伊嘛家己真歹势，所以马上就出去要去对这个宋阳人，要将这个钱包甲摕倒转来呢。若是这个青年人紧紧安尼离开啦，要来安尼等伊所要搭代船安尼。伫这个时阵这个耶稣就看到这个手机顶这个人讲无啦，你紧落来，紧落来，迄个位去无船家通徛伫迄个所在。这个过门的人伊就安那回答呢？伊讲我已经将这个真相伫大遐来讲出来，会通安尼替因安尼主持这个公告。安尼讲真是毋对吗？当时耶稣伫遐甲伊讲啥物？讲你知影无？这个好业人无欠过钱啦。这个钱包内底这个钱呢是安怎？是伊要去跋筊，要去去跋筊。
啊，若是即个钱包啊，即个钱哦，对即个双向人来讲呢，确实会通挽回因一家人的即个多岁的即个生活呢。上次耶稣搁再讲哦，讲搁较凄惨的是啥物呢？你知影无？即个青年人吼，如果若是甲即个好掠人吼，伫安尼高袂煞的时阵哦，我相信即个青年人伊要搭迄台船吼，的确袂赴啦，袂赴迄个船期啦。啊，若安尼时阵呢，即个青年人就会通保全伊一条性命。啊，但是呢，无打算安尼代志都已经明白啦，所以呢，伊就会通搭着伊所要搭迄台船安尼。但伫遮咱会通看见代志伫后面，就是讲，伊所搭迄台船呢，哇，行到一只海中的时阵啊，才出代志，才沉落去安尼。咱认为亲爱兄姊妹，即个故事伫遮要对咱讲啥物？即个故事实在听起来时阵真正不可思议，敢毋是呢？有影？伫咱的现实的生活中间啊，咱常常会认为讲，我安那想，安那才会通介好个安尼。但是呢，事实上呢，甲咱所想的有时阵无拄拄相反哦，无拄拄相反。咱必须都要相信，相信讲目前啊，咱所拥有的，所拥有的呢，无论是顺境也好，伫逆境也好，拢是安那，拢是上帝对咱通介好的安排啦。若是安尼时阵咱安那才会通伫即个即个顺境的中间啊，伫来感恩；啊，伫逆境的中间呢，忧患心存安那喜乐啦。有影？因为人生的代志无迄个十全十美的，所以咱应该安那爱真认真活伫先呢，活在当下，活伫当今嘛。有一位真出名心理学家叫做马斯洛，伊讲一句话，伊讲一个人的心若改变，伊的即个态度安那就改变。态度若是改变的时阵伊的习惯呢就改变。一个人的性格若改变的时阵安尼伊的人生就来改变。所以请咱会记得。无论伫顺境的中间，咱爱感恩；伫逆境的中间，咱犹原着爱心存喜乐，咱着爱真正活伫即个当下，互世间人因为咱安尼来得到搁较即个美好。捌看见有一个文章，短短文章，就是讲起即个乐观者的座右铭啦，乐观者座右铭。即个内底呢，伊伫遮安怎讲呢？伊讲你袂通决定即个生命的长度啦，但是呢，你会通控制伊的跨度。你会通控制伊的跨度。你袂通左右天气，但是呢，你会通安那来改变心情啦，改变心情。你袂通改变你的面容，但是呢，你会通安那展开笑容，会通展开笑容。你袂通控制别人，但是呢，你会通掌握家己啦，掌握家己。你袂通有知明仔载，但是呢，你会通安那利用今仔日啦。你袂通安尼项项拢顺利啦，但是呢，你会通事事尽力，事事尽力。所以，请咱会记得凡事一切拢是上帝美好的即个安排。咱的信息嘛是甲你讲讲根据好歹是主所定，上帝在照顾咱。讲到即个上帝在照顾咱，就互我想起即个诗篇23篇。当时咱拢真心暗恋，但是真侪时阵，咱若深深搁起来思考，敢真是上帝有咧照顾你嘛？有咧照顾咱嘛？有影当咱拄着即个逆境啦，
也是讲拄着即个艰难困苦的时阵，甚至变行的时阵，咱常常会家己提出即个质询啦。也是讲，当咱伫信仰中拄着试炼，甚至拄着极大的即个错误的时阵呢，咱家己嘛会伫遐咧问讲：啊，上帝敢真实有咧照顾我？到底咧为何姊妹？伊要安怎来应答？我想诗篇103篇会当讲是最好的一个回答啦，最好的回答。咱知影当大鼻王安尼，伊来回顾伊的即个以往的即个生活，伊确确实实，伊有经历到伊的人生有各种诶一快乐，嘛有的即个痛苦呢。伊捌面对着即个死亡的威胁，伊呢最后伊有缘伊就亲像即个顾羊的即个牧者照顾羊迄一样呢。所以，伊就安尼来写这篇非常水、非常感动人的这个诗篇23篇，来成做伊信仰的告别。捌有一个真出名这个神学家，伊对这个诗篇23篇伊讲诗篇这个23篇有3种的音调有3种的音调。头一个音调是啥物？就是满足的音调。第诗篇23篇第一节讲啥物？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有欠过，我有欠过。代表伊是讲耶和华是我的牧者，互我真富足，真富有。伊只有干那是讲因无欠过，安尼来做满足。要看卖事实上，代表伫伊一生的中间。伊的产业，上帝手术互伊有够多啦，但是伊并无用安尼伫遐来自夸，伊只不过是讲满足伫伊所迄个无欠过的状态的下面啦。伊会通有各种的即个奢华的即种享受但是呢，伊不重视这个呢，伊只是用啥物讲无欠过来做满足。最后所教到咱的即个著作文的内面安尼其中有一句话讲：阮的一生今仔日想思愿，阮的一生今仔日想思愿。做无叫咱讲后礼拜还是后个月的日生，咱都要先甲求起来，无啦。每仔咱常常会要伫上帝的即个想事，常常为着即个未来安尼不是伫遐咧看路呢。因安咱袂通满足，因为袂通满足，所以呢，咱就袂通得到啥物？迄个真正快乐。那这个神学家搁再讲起第二个音调，就是讲勇敢向前的音调，勇敢向前的音调。伫这第4节讲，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毋惊灾害，因为上帝甲伊三甲伫地。今仔日咱拢常常活伫一支安尼真通惊吓的即个时代，特别伫即个面对世界性的即个金融风暴呢，咱拢有可能会拄着啥物？有伫咱的即个工作甚至经济即个事业的即个危机啦。咱是毋是会通亲像即个羊伫遮来真正信靠即个牧者，遐尔安全来自在呢？即个日本有一首安尼赞美的歌，即个三米教呢，伊伫遮即歌词讲：我无求看真远啦，但是求你会通带带我一步一步来向前。即个代志明仔载会临到。真济代志学得明了，但是我知影主会掌管明仔载，伊的确会带我来向前行。最后一个音调呢，是讲信赖的音调，信赖音调。这个牧者真熟
每一只羊仔的即个名，因的性格，因的即个性情啦，吼，因呢，拢有迄种安尼不可分离，吼，也是讲非常亲密的迄个关系。若是羊仔呢，对伫即个牧者呢，却是安尼绝对的信赖甲即个服从安尼。咱除了伫物质上，咱得到上帝赏赐以外，更较宝贵的，就是咱会通伫灵性上，伫咱的精神上，得到上帝话的帮助、的鼓励，甚至互咱得到极大的即个安慰。最后代表王讲，伊用油抹我的头壳，我的杯满出来，我的杯满出来。有影虽然世界真有真侪艰难啊、困苦啦，但是呢，咱是不是会通亲像即个代表王，确实上帝的确会引带我到底？咱有一种确信嘛？确实若是会的时阵呢，咱的确会通搁一摆安尼得到上帝的赏赐，互咱会通真正通得到丰丰富富。互你会通感受到迄个福杯满溢啊！我哋做信仰的即个前辈者，甚至一个诗人，已经有一个咱姊妹真水的即个见证，因这宝贵的即个信仰的体验呢，是要甲咱讲，是要甲咱干净，毋茫咱会通来分底因信仰的即个水的脚迹，通过上帝话命话。互这话会通真正来，搁一摆对咱来干净，上帝确实实有伫照顾咱。咱们阿门无？感谢主，望上帝透过早起伊家己话，互咱会通真清楚上帝的照顾咱。经如好歹是主所定，上帝的照顾咱。同心来祈祷。至诚的弟上帝，满心感谢落你，提出这个称赞，互阮会通搁一摆安静伫主你的面前，阮伫遮来领受主你属灵的玛纳，搁一摆对着你的话，互阮会通搁一摆来坚定阮的信仰。上帝，你都时时刻刻地扶持照顾咱，无论伫阮随境。伫阮逆境，上帝你拢无离开阮，互阮无论，互阮会通有即款的确信，伫阮的人生的中间，的确会通体会到上帝丰丰富富的赏赐，互阮会通体会到上帝耶稣基督所要互阮的即个福杯满溢。求主纪念阮今仔日此日，阮也要到伫你的圣堂伫遐来敬拜，愿主你也甲阮指点，祝福阮今仔日的路径，拢得到上帝你的带领引带，保守阮平安。愿咱的当心伫你面前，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尊名，阿门。咱来用一首诗来回应啊。